死而复生，有点意思。我得会一会这个君莫邪，万一是他设局让我们往里跳呢？我的死，怕是有蹊跷。竟然能在北城帮活到现在，君莫邪还是君莫邪。跟到北城帮你这狐狸尾巴怕是藏不住。欢迎你重新认识我，君莫邪。自从你死而复生之后，处处挡我的路，处处与我作对。死！李兄，看了禁书之后，你这说大话的本事倒是长了不少。要不然你认个输算了。我输了，哼。